郑和，你疯了？高木到底给了你多少好处？好处？我郑和在你眼里就这么低级吗？啊？上次在酒吧，你为了苏一，危险，还记得吗？郑和，你冷静一点。从那次起。 你就不再配做我的朋友了。你是这么爱他吗？啊！来来来，我再让你多看他一眼。开啊！郑和，高木他骗了你。其实你父亲他……你给我闭嘴！你以为我还在信你吗？ 要不我们换个游戏玩吧？我数到三，让党一起死。嗯，这个游戏好，更有仪式感。